刚到菜市场钓的黄鲑鱼用开水烫一下，刮掉表面的粘液，吃起来就不会有泥腥味。裙带菜冷水泡发，它的含钙量是牛奶的十倍。再把黄鲑鱼两面煎香，放姜片和料酒，加开水锁住它的营养，半个西红柿，一点裙带菜，扣盖焖15分钟，加点嫩豆腐、盐和生抽调味，去锅啦。给孩子多喝鱼汤好处多，聪明又伶俐，喜欢你也试试吧。